受够与男友打呼超大声，隔天早上还敢问你昨晚睡得好吗？还好现在有鸿运提供居家睡眠检测服务，鸿运居家睡眠检测让你在家里就能测出睡觉打呼的原因，而且鸿运还提供正压呼吸器体验试用，呼吸器能提供正压气流，避免呼吸道在睡眠时阻塞，不但能改善扰人的打呼声，还能防止呼吸暂停的情况发生哦。不止如此，鸿运还有客制化零压睡眠耳塞，现在只要输入折扣码 BAXUAN 就能享有睡眠耳塞9折，打造你的专属耳塞，再也不怕被另一半吵醒啦！嘿嘿嘿嘿